放开变！春春，我为你做了一首诗，你要听听看吗？哎呀，啰嗦啰嗦！你不是我的春春。安人，我不知道我是谁啊？你恶心，你猥琐，你个死葡萄啊！你凭什么变成我春春的身体啊？刚刚我说要给你读诗，你却没有报答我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根本不是我的春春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们为什么对你像冬天一样的？因为我爱上的女人都是冷若冰霜的女人。错，因为他根本就没有爱过你。你刚刚那些话呀，都是为了骗我的，对不对？我这个人呢，虽然是胖，可是我五官清新脱俗，有没有？虽然我穷，但是我的性格豪爽，也算是时下最流行的霸道总裁，对不对？所以，你这个坏老头，别再打歪主意了。等我回头把你交给我的主人，你就休想再欺负我。你没有机会了！嘟嘟嘟嘟嘟嘟！放开变！好你个菩提呀！你竟然这么龌龊！哎呀！我绝不允许别人冒充我的女人啊！你的什么？主人，走开！菩提老祖，你好大胆子啊！竟然敢冒充我！你拿死！说，错没错？错不错？谁叫你作弊的？我作弊呀！我这叫智慧、聪明、有脑子，哪像你那么笨呢？净做这种下三滥的事情啊！坐享其成，你冒充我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不是男人啊，这我得跟你说道说道了。少废话！你要干嘛？从今以后，不要让我再见到你啊！啊！哎，他在那儿呢！兄弟们，抓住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上！走！你们是不是想造反啊？想动他，先过我这关。哎呀，造反？我看是你想造反吧？哎，兄弟们看到没有？二当家现在彻彻底底不是我们的人了。上，等等！我就是看不惯你们一群大男人欺负一个弱女子啊！弱女子？弱女子？你说她是弱女子？这个……我看你真的是活腻了。这里没你什么事儿，看得出来他们是冲我来的。哎，我知道你是想保护我，但是你是我的女人。什么？你？我不会让他们动你一根毫毛的。二当家现在抱大腿比吃饭还快，兄弟们上！打这个叛徒！走！在我身后藏好，一会儿打起来会很血腥的，不要伤到你。兄弟们，布阵！谁先来呀？谁？一起吧。
让你这个叛徒叛变！你这是叛徒！主人，你照顾好自己，我很快就打赢他们了。我进了，主人，我搞定了，主人，你看见了吗？你搞定我了吗？都给我听好了，把他给我带到猪圈去，绑起来。没有我的命令，谁都不能把他放出来，不然的话，通通把你们都给杀死！滚啊！你跟我走。进来吧。我在猪圈待了这么多天，身上太臭了。随便你吧。不是你没事吧，主任？主任，你是为了我才受的伤，我太没用了。干什么你？我为你疗伤，快吸我的精力吧！把衣服穿上。我不。个傻子！受伤了？坐下。你知不知道，这句话从来都是我对别人说。让你坐下就坐下，哪那么多废话？我不用你再为我浪费你的精力了。你别自作多情，你死了，我找谁吸精力去？我死不了，除非为了你。哎，我皮糙肉厚的，一时半会儿死不了。你放心了，我去给你烧水。哪儿来的酒啊？我原来好歹也是福特旺二当家，这是我私藏起来的好酒，啊，我特意拿给你喝的。来来来，喝点酒，活血化瘀，对你的伤有好处。好酒。来，你也喝一杯。我，你不也受伤了吗？
家有何良策啊？很简单，第一步，先把鸡藏起来，不能让他们继续吃了。对，如果鸡要没有了，大当家回来肯定责怪我们啊！三当家这是救了我们一命。对呀。第二步，这个先把鸡藏起来啊！主人，我实在喝不了了，主人。你这个人怎么可以说话不算数呢？我敬你酒，你敢不喝是不是啊？喝不喝？不开心。猪八让你开心，开心啊！开心！不开心。我实在是喝不了了，主人，我去给你弄点吃的吧。喂。这么晚了，我不要吃东西，会变胖的。我要保持身材，吃多了会像你一样胖的。没关系的，其实你变成像我一样胖，你还是个漂亮的胖子。我漂亮吗？漂亮！五岳山之内，谁敢说你春三十娘不漂亮？我猪八弄死他！可漂亮，又有什么用呢？不还是孤孤单单的一个人吗？还要被我最亲的人背叛吗？漂亮又有什么用呢？修炼成人又有什么用呢？不还是没人懂，没人爱，没人疼吗？我懂你啊。你懂我？你懂我又有什么用啊？看到我的主人不开心，所以我也不开心啊。为什么我不开心，你就要不开心啊？野川，你不知道，这个世界上只有主人才是对我最好的一个女人。那你娘呢？我从小就没爹没娘，别人发现我的时候，我就在猪圈里。要不是我身旁躺着7头猪，可能我早就冻死了，所以我才叫猪八呀。那你比我幸运多了，你还有7个兄弟姐妹呀，我只有1个，还不是蜘蛛啊，还是一个白骨精啊！可是我那7个兄弟姐妹，他们也不是我亲生的呀。怎么不是你亲生的？但至少他们是猪，我还是个人啊。谁说你是人的？你就是一头猪。我就是个人，你连个人你都不算，你就是只蜘蛛啊！你知道，就是蜘蛛8条腿的蜘蛛。过来，过不过来？
你敢再说一遍试试？我没说什么，你再说一遍。我就说你是个蜘蛛，你也是个漂亮的蜘蛛，对不对？主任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你说你这么多年，再怎么说你还有个姐妹陪着你。别给我气的！你也比我强啊！我告诉你个秘密，当年人们发现我的时候，我身上什么都没有，连封书信都没有，我身上只有这块玉佩。我不知道他是从哪儿来的，他也不知道我是谁。可是，我只知道他对我很重要，所以我们俩才在一块儿相依为命了这么多年。如果你对我这么好，不如我把它送给你啊！不要。我知道，你是嫌弃这个东西，是跟着我猪八从猪圈里来的，不稀罕。我自己稀罕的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其实有的时候，你温柔一点，其实挺可爱的。我以前也很温柔的。